第一件事呢是要先做的是要先设定一下这个18分钟哈，因为啊，我记得我小时候啊，就是在念书的时候话太多，被老师叫起来罚站啊。老师说你怎么话那么多呢？男生哪有这样子的啊？所以先设，然后这样大家不会讲到超过时间超过太久。好，这个呢梦想这个主题哈的主秘的时候告诉我的时候啊，他是说，希望我们把自己的想要分享的就是一个。很有热情、很喜悦的事情跟大家分享。那梦想小时候我们大家都会写作文啊，会写说那个，老师问说你有什么样的梦想啊，什么样的理想？那我记得呢，那时候因为学校嘛，那你总是要写的把那个写的好一点，写的正义一点点啊。那其实自己心底的梦想呢，其实呢，我只是想要当一个很平凡、很自由的地球人。好，可是为什么说到地球人呢？因为那时候，小时候看了太多的那个漫画啊、卡通啊，里面有很多的那些超人啊。就觉得那个特异功能，觉得他们很辛苦哈，能力很大，负的责任很多，所以我只想要当一个很平凡的地球人。那可是这个写在作文里面好像也写不太出来啊，不知道怎么样写，所以呢，这就是一直放在心里。好，那这个呢，慢慢就影响到我的成长啦，因为自由惯了啊，那有当中太自由，当然有好也有不好，所以我的自由的路啊，走着，就走了一些好的路跟不好的路。那当然在这边我们当然是跟大家先分享一些比较好的路线哈。好，那舞蹈这个部分是我到大学的时候，好，那时候才开始接触的。那为什么呢？为什么接触这个舞蹈呢？是因为那时候啊，很简单的想法，到了大学的时候，一开始啊比较正面的想法，当然是说要去学什么打高尔夫球啊，学个社交舞啊。那将来出社会了以后，这个是不是可以有跟人家社交？好像那些看的那些电影、电视上的节目说，社交的场合都是打小白球啊，然后那个穿着漂亮的衣服跳舞。那我们想说，那我去学个舞蹈啊。好，那学了舞蹈以后呢，怎么选呢？热舞社、国标舞社一看女生都很漂亮，很开心。那怎么办呢？国标社，一开始就可以牵到女生的手心里当然想说，那当然就选这个社团啦。这个没有什么好说的，一定就是选这个。好，那就学着呢，后来发现呢，其实牵女孩子的手这个只是一个过程而已这个是。把它设定为梦想，其实我们有很多小小的梦想，可是呢，随着我们一个梦想接近它的时候，或是达成它的时候，其实我们都会有更多其他的梦想这个是人总是有很多的梦想跟理想。然后呢，我就是跳着，然后呢，当然啦，越学越深，然后呢，会出去找老师学跳舞除了学校以外，出去外面找老师学跳舞。那老师就说呢，伟伦你要尝试的开始教舞蹈。那我那时候心里就是有想说，其实我喜欢跳舞，可是我并没有想要教跳舞，因为我们很多的朋友其实都是喜欢这些生活上的这些艺术，可是呢，其实不想要把它当成职业可是呢，老师安排呢，还是一样就这样照着做。做着呢，然后后来慢慢学说，那我呢，那个台湾学的不够，我那么喜欢舞蹈，我到国外去学我觉得。跟自己那时候的舞伴就计划说，我们去找一个意大利的老师，然后我们2个人就订了机票，就飞到意大利去我记得当时很好玩，订了机票到当地以后下飞机以后才打电话给老师，然后当地老师很紧张说，伟伦你怎么要来了？然后我从来不知道你说要来，我以为你只是讲好玩的。然后呢，到当地以后他很紧张，就帮我安排第一天住他家，然后第2天他就帮我找了一个那个当地的人，就去跟他租房子住。在那边学着呢，真的是很多的那个有趣的事情，我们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像同学，刚才另外一位老师说，其实追求这个艺术是很辛苦的那我们呢也是一样，有面临到很多好与不好的事情。我记得在那边学跳舞的时候，老师当然是水准很高，那他也培养了很多的优秀的选手。那他会告诉我说，那你们除了上我的课以外，因为我要到处飞，要去全世界各地去教跳舞，所以呢，你们待在这边时间那么长。你必须还是要上一下其他老师的课那他就帮我安排了其他的很优秀的学生上课。那可是呢，他的学生呢就告诉他说，老师不要，那个
我不要教他，我付你钱，付他钱，那我不要教他啊，因为我们实在跳得太烂了啊。虽然在那个台湾的成绩还不错，然后满怀着信心，然后出国去学习，可是其实到当地以后呢，就发现说，原来我们的东西跟人家其实落差蛮大的，而且很多的观念呢，慢慢是要被导正的啊。这些都是我们在当地的点点滴滴。那有一天呢，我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呢，当然国标舞嘛是双人舞啊，它跟舞伴之间呢总是会有些摩擦。那我们那天练习得很不愉快，心情很低落，然后我们就想说各自去散心。那边呢，国外的舞蹈教室非常的大，不像台湾一样，我们的寸土寸金。走着呢，我就看到那教室到处逛啊，我就看到一个门，我就想说，这个门从来没有打开过，然后我就想说，那么打开来看看那后面是什么东西，很好奇嘛。然后一打开发现，原来是一个更大的教室，更大的舞蹈教室，就像一般我们像这样大礼堂的大小。里面呢，让我看到了很特别的景象，满的婆婆妈妈们，他们在跳舞哦，然后呢，跳得非常的厉害。那时候让我就觉得站在门口看了一整个教室，他们这样转圈、抬腿、踢腿，动作非常的一致，那个年纪都很大，然后让我觉得说，为什么我们台湾的跳舞的环境不能像这样子？因为呢，台湾跳舞环境其实是比较少人在跳的，而且国标舞那时候都会觉得说是年轻人才能跳的舞蹈啊。然后尤其我们在专业训练上面呢，都是被关在教室里面，就上一个基本功这样的练习。那在教学的时候也是，就是会专门就是往下面培养选手。那在当地呢，我看到的这个景象让我觉得非常的震撼，就是说，其实呢，对他们来说，他们在国外来说跳舞是非常普及的。我想说，大家在看电视啊、电影，其实都会知道这个部分。然后呢，那时候我心中就有一个想法说，将来我回台湾的时候啊，我一定要让我们的所有的人都有机会可以学习到这样的跳舞，而不是就是我自己在教室里啊，然后等着那个学生来学这种很专业的舞蹈。所以呢，后来呢，回台湾以后呢，我就想说，那我要来发展一下这个部分，怎么样可以教到这么多的婆婆妈妈们、大哥大姐们，对不对？那就是想说，那我是不是要像他们一样，是在社区里面教学？那社区怎么样？我也不知道怎么样进社区。像我住的社区里面，好像他们也没有什么跳舞的环境。那这时候呢，我爸爸就跟我讲说，因为他有在很多社大里面教钢琴嘛，然后他就跟我讲说，那我不妨去社区大学去投递履历，想要试试看。然后后来呢，我就想说，好啊，那我就这样做，我就投递了内湖社大，好，然后得到了那个主秘的应征。然后那时候我记得主秘就会问我说，我跟这位邱真玲老师我的伴侣邱真玲老师，我们教国标舞是双人的嘛。然后呢，他问我说，你们这么年轻啊，为什么会想来这里教啊？那通常在舞蹈教室教的，其实终点是比较高的嘛，对不对？那我记得我有跟主秘讲说，因为我们希望把这个舞蹈能够推广出来，就是我们的理想是想说把这个推广让更多的人可以就是都能学到，就是说可以用很低的学费，就是比较便宜的学费，不像我们在教室可能终点啊，然后可能就是2000块啊、1500可能这样子的起跳，很贵。然后呢，老师可能教了10分钟，我曾经这样遇过，因为觉得你跳得不太好，然后想说好，那我们今天上到点下课了，好，那我的打击很大，曾经是这样子，然后我才上10分钟，那我还是学生呢，2000块就没了，因为跳得不好。那我就希望说，那我们也是这样子一步的慢慢去教同学，然后呢，那我们就开始了我们在这边社区大学的经营慢慢的，所以我们有很多同学常常问我说，老师，你为什么不把年轻人教好一些啊？为什么没有教儿童班呢？其实我们最想做的事情呢，就是把你们这些同学教好，这个是我跟郑老师最想做的事情。好，那慢慢的教着第1年、第2年、第3年我们发现呢，其实当初我的老师告诉我说，要早点开始，就是说，如果你喜欢跳舞的话，你要想要把它当成你的专业那你要早点进入教学。那其实呢，我们进到这个部分的时候我才慢慢发现到，原来我们会因为教学从同学身上学习到很多的事情。那这个呢，就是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另外一个部分在我们教学的过程当中，我们会遇到很多的来找我们学跳舞的人他当然每个人学舞的目的不太一样。那我记得我们有一个学生，他刚来的时候他是说他递给我们的名片是什么部门的主管，然后他
说想要年底呢，就是跳一个那个表演一个舞，然后表演给他的那个部门的员工，然后带大家一起有那个一些比较有热情的活动一些这样，凝聚部门的向心力。然后呢，我们教着呢，慢慢认识这个学生以后啊，才发现呢，原来，其实我们很多的同学啊，都是那种老板级的人物，对不对？然后可是他一开始呢，都不想让人家知道。随着我们互动以后，才发现原来他是某个大公司的老板，他只是名片上面印的是那个部门主管，方便他出去那个跟其他人谈生意。那除了跳舞以外啊，我们有发现说很多人呢，其实出来像我们社区大学这样子的环境里面呢，大家同学里面是没有什么利害关系的，其实呢非常开心。然后呢，他可以把很真实的一面来面对同学，面对老师。那在公司呢，你可能是因为主管，因为同事，你就算心里有很难受的事情，你也不可能向你的员工诉苦嘛，对不对？然后呢，那个通常我是负责教课的，然后呢，曾宁老师在旁边，然后看着同学学习的状况有的好，有的不好，所以呢，学生都会跟他比较有话聊，对，这是很正常的事。那个同学呢，其实呢，我们呢就有发现说，很多人呢，其实在承受的这个就是工作压力是非常大的，只是他是无法去跟自己的家人也不能讲，然后呢，同事也不能讲，那怎么办？其实呢，工作之余又没有朋友，可是呢，借由舞蹈，他有多了一些老师，多了一些朋友，那却是他可以抒发他的情绪的地方。那他常常就会跟曾宁老师打电话跟他讲说，其实他工作的非常痛苦，非常痛苦，因为他在那个我记得2009年吧，那时候金融风暴，他因为想要保护公司、保护员工，他其实并没有想要裁员任何一个人。然后呢，所以他所有的那些公司的营收业绩，他就一个人扛嘛，对不对？那他当然承受到很大的压力，那他就会跟他曾老师在情绪都会分享。那这个部分呢，我发现曾老师不愧是舞蹈老师，同时还兼具了张老师的功能。有很多就是我们没办法跟别人讲的事情。在社大的同学，其实大家都会讲出来，会分享心底的深处。那讲了就会舒缓一些压力，不然呢，其实这些压力呢，在心中呢，其实都会产生一些可能一些莫名的疾病。然后包括呢，我们同学曾经说，他其实很想要轻生，可是又放不下他的家人。然后呢，让他借由了跳舞这些事情呢，然后呢，让他可以转换一下心情，不要想那么多。然后呢，那他就隔天他就更有他的精神再去面对他明天的这个工作跟挑战。那这个呢部分呢，其实我们在社大的，还有我们其他很多学习的例子也经历过非常多的这样的事情。那这是其中呢，我想要跟同学分享的一个我们觉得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很重要的事情。那另外呢，还有一个事情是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其实我们在社大我看到很多这个不同年龄层。比方说我们有大哥大姐们，也有比较年轻20、30岁的同学们。那在这个地方呢，你很难跟自己在家里很难跟自己的爸爸妈妈成为好朋友，或者是你其实不太容易跟你自己的那个儿子女儿成为好朋友，就是无话不谈的好朋友。因为毕竟我们就是问了同学说，那他要保持说我要有一个父亲的尊严，或是我必须要有一个妈妈的样子在。所以他对待他的小孩就是会比较严肃一些。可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边很多我们的同学，他们的相处其实是像我们的举例，像我们的这个同学 Vivian， 对不对？然后后面的 Amanda 这个曾毅，其实他们的相处是非常的好，非常好，就像朋友一样。那我在看到他们的相处呢，就会去问他们说，那你们在家里有没有像爸妈一样，就是像我们同学一样这么和乐？其实呢，他们给我的答案就是说，好像没有。然后，那我就会觉得说，我们都是借由这样子的，在这个社区大学很好的环境，跟大家的相处，然后去回馈到我们自己的家里。就像呢，我出来教课讲话，每天就这样讲。然后呢，我爸爸当他来这边教钢琴的时候那我们有同学会去上他的钢琴课，就跟他讲说，林老师你的儿子那个教舞教的还不错哦，然后呢嗓门又很大，
然后讲话大家都听得到。然后呢，我爸爸就很纳闷啊，说：“这是我儿子吗？”然后呢，因为他印象中他的儿子呢，回家就是好像不太讲话，没什么话说。然后他回家就告诉我这件事情，我就说：“对啊，因为我在课堂上是老师嘛，那我在家是儿子啊，那平常爸爸跟妈妈讲话就够了，那我就其实不用讲那么多的话。”那从这一点呢，其实我也发现到说，原来呀，我在跟同学的互动，不管是年纪轻的、年纪大的，其实呢，这些互动呢，是不是我跟我的爸爸妈妈也可以改变一下这样子的相处的心态？就是说，我在家呢，不是就是扮演好一个乖儿子，坐在那边听爸爸妈妈讲话，然后就做自己的事情。我也可以呢，多多主动的去关心他们，就像我们同学之间呢，会互相关心的这样子的心态。那这个呢？后来呢，我就发现说，不错不错，这是一个好方法。那我平常呢，怎么对待我们的同学，我就用他一样的方式来对待我的爸爸妈妈。那这样的话，我发现说，跟爸妈的互动啊，其实还蛮好相处的。那慢慢能够就体会到这个什么，家有一老如有一宝哈，其实妈妈也还蛮有趣的，不像我们小时候想象这么啰嗦。那这个呢，就是同学说，文人老师你很有耐心，对不对？那我爸妈好像也不这样觉得。可是呢，经由跟同学的相处，我知道说我要把这些耐心拿回家里跟爸妈去使用。那在这边呢，我们当然也会希望，同样的就是说，我们同学有些是比较年长的，那他在跟我们年轻的同学相处的时候，其实是很欢乐的、很愉快的。那他在回到家中的时候，是不是能够也以一样的方式去跟你的子女去相处？然后这样子的话，其实家庭的关系应该会和乐很多很多，对不对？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会一直想说要把这个事情跟同学讲的事情。那我还记得，我们从来社大第1年开始，第2年开始，那同学都会有庆生，那大家都会每次一庆生，我的生日是3月，那曾老师的生日是9月，那刚好就是我们开学的时候，所以呢，我们每次都是开学迎新，然后呢9月还有一个教师节，那我们每次的庆生几乎都庆了一整个月的庆生，非常的可怕，蛋糕吃的非常多。然后同学呢都会问我说，老师啊，那你有什么生日愿望要许愿的？我记得我在第1年、第2年的时候啊，我许的愿望啊都是希望大家武艺精进啊，跳舞开开心心的啊。然后呢，慢慢，我发现呢，其实啊，我觉得很幸福的是大家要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好，那最近呢，给我的感觉是，我希望呢，我们可以许愿的这个愿望是，大家除了身体健康、开开心心以外啊，然后呢，同时啊，回去我们家里的这个亲子关系一样是像我们在这个社区大学一样，可以这么和乐祥和。那这个部分呢，就是我们接下来的想要跟曾老师做的梦想。那这边我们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